一团19人的登山队伍周六清晨攀登玉山主峰，下山经过竹北峰岔路风口的时候，有一名50岁女山友不慎摔伤，造成右膝下巴撕裂伤，并且可能出现失温的状况。因此，南投县消防局最后申请了空勤支援，黑鹰直升机克服了强风以及低云压顶的恶劣天候，顺利完成吊挂任务，将伤患送医救治。 风声呼啸而过，3名救难人员一度站不稳，仍紧紧围在一名受伤女山友周边。其中一人固定好绳索后，带着女子一同升降到直升机内。由于风势过大，又有低云，因此救援难度也提高，救援画面也相当惊险。而这名年约50岁受伤的女山友来自新竹，于是就有人成团攀登玉山。6号清晨6点多，在玉山主峰攻顶后，往下到竹北岔路风口时，不慎摔伤，导致右膝下巴左眼 撕裂伤，还有失温疑虑。消防获报后紧急出动前往救援。风大，也有稍许的云雾，但空勤总队教官及特搜队教官排除万难之下，终于在10点23分成功将其吊挂成功。消防耗时近4小时，顺利将女子救回并送医治疗。也呼吁民众夏季山区气候多变，登山民众务必充分准备并注意天气状况，减少意外发生。记者郑如产南投报道。